时间2020年6月7日，地点彩虹屋。这次是我跟妹妹一起帮 Kiki 换土咯，超开心的，因为她抱起来胖胖软软的，好可爱哦。我们一起尝几下都从 Kiki。 我不敢放你的手，就是南洋太凶了。一颗，我真的是养完南洋之后呢，完全不敢捧这种大型的东西。你要不要捧一下它？捧一下。好来，哥哥，两只手，你的手很小。你看，两只手满满的。哎，不过我都没有仔细看到它。好，我量一下它体重。站起来。你把几只鹿啊全部带不走。好吃哦。121，这边不是都有这种点点吗？这种点点，对，然后感觉都很整齐的那种排好，然后这样感觉可以连成一条线，但是它气孔用来呼吸的。然后你看我们家的苍蝇虫啊，独角仙的话呢，你就看到它没有这种点点，它点点的用它的翅膀给盖住了，所以你看不到。但如果呢，如果你把那个甲虫啊，它的腹部丢到水里面的话呢，它也会窒息，但它整颗头。放进果冻里面，它是不会窒息的，因为它呼吸器官没有在头上。哎，请问它这个要怎么抓它？就它就像样这样吸字型，给它抓起来就好了。哦，我可以抓它。这样是对的，就这样，没错。你放到那个丢丢的小姐的手上。肌肉发达的，肌肉发达。都说真的会感觉我的皮正在动的感觉，我正感觉皮在动，好可爱。嗯，不然还有大便吗？你看它大便这么大颗，超大颗的。我看一下。有哦，你先边塞土。我想要用它咬我，会痛吗？你弹一下，完全不会痛。它就这没有比巴拉翁夹痛。这好可爱呀，你拿直的。要拿着，拿着，拿好，放在一个地方。等一下，好，开始咬，前后，对，前后。你们咬，每个地方平均压好，然后这个让毛毛再加一下，压好，全部压过一轮就可以再加一次，然后我们把它弄平均。画有时候要压紧一点，因为差不多时间差不多。如果抱了手变成像独角仙那么小的话，至少还是要超过10公分了。哦，这样吗？就好。这只通这个品种通常会多大？11到13公分左右。11到13哈。还对。如果说到不，如果说顺利抓，有可能14、15都是，还有16也有。好。刚另外那个可能它就是有16公分。哦，16公分哦。那最大多少？最大好像就16公分左右。通常它会钻到最下面。对，通常是他们都会钻到最下面，所以我们通常每次开枪都看到他们。哦。在野外的话，他们会喜欢在更深的毒里。因为越深的毒，他们越有安全感。我来叫这些了。好，
可以再加了。里面是红苹果吗？它是六瓶。然后用右手拿，我们刚好。妹妹，你这样子要挖到苹果去。我们用手直接下去铲会比较。其实我的自然环境里面都有很多小鸟，只是都没看到。对，因为我们生活的太都市，然后把它转，这样转，对，往旁边扩，对，大一点。好，火山。对，然后，拜拜，大象弟弟。对。它是这样顺顺的摸过去啊。像虾仁。哈哈哈哈哈。有点像是马吉。也有点像白色轮胎，对啊，一层一层的。对。然后呢，这些毛就是它的那个轮胎的那个妹。然后抓很快，然后他们抓得好快。我们压得很紧，它还是抓得很快。它现在滑滑的。对啊。不用了，我可以不用了。嗯，不会呼吸。会震动。对啊，因为他们在转，正常。你看，它2018年11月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现在是2020年，对吧？对。现在6月了，所以说差不多快2年，差不多2年左右它就会出来了。对。所以快要大概半年左右就会化蛹。对，差不多半年左右，最快甚至说这两个，它一下去就开始做蛹。它2019年的2月15日的时候才30.8克，然后现在2020年的6月9日121克，长大好多，期待它那个长大，然后呢，成虫。过制服，那我们就拜拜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还有分享哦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拜拜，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拜拜。